那这个看到的东西就是你真的在 iGoogle 上看到的实际情况，就是长这个样子。好，然后还有2个可以跟各位介绍，一个是 Publish。当你这些开发都完成之后，你可能会希望说你的 Gauge 可以让全世界人有兴趣的人都可以让它使用，那你可以把它 Publish， 这个也蛮简单的，你就按 OK， 然后它就会帮你导入到一个把你的档案准备好，然后导入到一个 iGoogle 的 page。那最困难的可能就是你必须要读完这些什么法律的东西、license 的东西，这部分最花时间。最后没问题之后，你就按 Submit， 然后之后你的写好 Gauge 就会被全世界的人都可以使用，他们呢就可以到这个 iGoogle 上，比如说你写一个玩具好了，你可能有些 keywords 你在你的 Gauge 里面有定义，那别人在搜寻的时候呢，就搜寻得到你的 Gauge， 他就可以把你的 Gauge 加到他的个人网页上，他就可以用。好，就是这样。然后最后还有一个功能。Clean Hostify， 当你在测试的时候，因为你一直上传，久了之后，可能你的那个空间就爆掉，那这个就是把你的那个东西清掉的意思。OK， 那基本上介绍到这边，它当然还有蛮多其他功能的啦。那我们时间也差不多，就刚刚好，大概就是本来预计大概就是半小时之内可以把 demo 做完。然后紧接着就是各位可以有任何问题可以发问或者是讨论。好，谢谢。大家有没有什么问题？不管对工具或我想 Open Social 问题，应该也都可以问。大家都没有问题吗？不要害羞，机会难得。大家都。这里，你可以站起来。我想请问一下，因为我这样看起来的话，不知道它是不是跟那个 Facebook 的 API 是类似？对，是蛮类似的，可是也是非常类似的。非常类似。那只是说 Facebook 它有自己的使用群，那 Open Social 它就是卖到贵公司那个 Google account。对，没错。那最理想的状况就是说，这2个 API 会互通。那只是可惜的是目前还没有。目前就 iGoogle 有跟很多其他家的都是有资源 Open Social， 像什么 MySpace、HiFi， 反正就是被那个 Facebook 所打倒的公司呢，都有资源 Open Social。不好意思，再请教第2个问题，那它是跟那个它是延续之前的 OpenID 吗？还是不太一样？对，有点不太一样。有点不太一样。OpenID 比较是账号的验证方面，账号验证。它这个比较 Open Social 其实比较像是你在网络上 data 彼此交换的一种 protocol。那它有一些 data virtualize 的一些的 interface， 可以让你去规划说，像 Facebook 一样，它在不同的页面，你可以有不同的 view 去显示不同的 data， 这叫 Open Social。对。谢谢。然后呢，我现在只是要证明我刚刚没有骗大家，我真的被 Google Map 骗。没关系，刚刚还是可以继续问问题。请问一下，那个有2个问题，一个是想问说，iGoogle 哪时候会支援 Open Social 0.9以后的版本？哦。然后第2个问题是，因为印象不是很深刻，我想确认一下，就是那个 Gadget 好像可以放在其他的网站，那在其他的网站的时候，它的那个登录认证是怎么样的一个状况？OK， 好，所以这边有2个问题，第一个是说 iGoogle 什么时候支援0.9？据我所知是蛮快要了，因为好像有别的产品已经支援了，然后基本上他们用的那个 backend 东西都是一样。不过我们有一个，我们那个对外演讲者有一个规定是说，不能够跟在场观众保证任何事情，所以我回答可能就只能到这边，就是说应该是快了。OK。
好，然后第二个问题是不同网站之间的那个登录如何？目前的话是，目前最简单，马上可以知道，就是说我写好一个东西，只要是符合 Open Social 的规范，那你放到任何一个网站都可以去用。那至于登录的话，基本上是由各个网站自己来，由他们去做 implementation， 所以根据不同网站可能会有不同的结果。然后还有一点特别要提的，就是说 Open Social 它也有提供一个，就是比如说像支援那个 OAuth 这种认证，就是有一种像是就是说你只要符合支援这种认证的方式的话，你可以在各个网站之间互通。换句话说，只要你以后我相信不久，事实上已经有蛮多网站正在进行，就是他们通通都支援 Open Social， 然后支援这种共通的认证方式。换句话说，以后你只要有在，比如说在 Google 里面，你有一个账号，你可以用你的这个账号去看到你在，比如说 MySpace 里面账号里面的朋友，像这样子，在不久将来都是可以实现的。对不起，我又犯一个错，我不能够保证在未来任何可能的那个产品的新功能。OK。你如果要在别的网站用 Open Social 的话，其实是那个网站要先支援一个东西叫 Open Social Container。对 ，Server side 的一个没错。Container。那它有 implement Open Social Container 之后，你才可以用 Open Social 去附在彼此的网站当中互通。那 Open Social Container，Google 在 Apache 基金会那边有个 reference 的一个，我记得是 Server side 的 project。对，勋对，对，没错。如果有人有兴趣的话，可以过去 reference 一下。好，我要跟各位证明我刚刚没说谎。他这个气球放在这个庆城街的东边，我们好像是在西边的样子。右边比较大条，那才是。哦，庆城街是这个哦，原来是这样子。他没有定错。地图没错。对不起，是我看错了。真是抱歉。对不起，其实我只是换个方式来证明说 Google Map 其实是蛮准确的。OK。真的很不好意思，我对这边确实是不是很熟啦，所以哪一条街？然后我们现在因为可能很多人知道，我们的 Google Map 现在是，就是大陆那方面在负责维护的嘛，所以他们很多那个拼音啊，都是改成很奇怪的拼音，也不是汉语拼音，也不是台湾惯用的拼音，就是上面有时候还有一些点，什么一撇一点那种很奇怪的符号的拼音。所以有那个看起来会我就常常会看错路是哪一条这样。OK， 好，各位还有什么想要了解的？所以我们原则上就是大家都可以互相讨论嘛，对不对？好，这边还蛮多高手的。如果我讲错的地方，请指正一下。没有，谢谢。大家都没有问题吗？还是其实是不了解 Open Social？ 那是有人想要就是真的实做吗？请说。像刚才的 demo 有去摄取朋友的资料，现在实际上的 Open Social 的话，我的一些资料是否使得在这个 container 的那边吗？还是说？你说资料存的地方吗？是存在。说我的朋友有哪些人，或者是？OK， 我先解释一下我刚刚做的 demo 存的地方好了，然后我再确定一下你的问题。我刚刚做的 demo 主要有两个，一个是在 local 端的，一个是在 Google 上去实测。那我在 local 端测的时候，我是在 local 端有一个 database，
然后那些资料呢都是假的资料。